直接盖起来。我是否可以问问你的姓名？因为你是我的指引，我有多一个朋友。我并不在乎你记住我的姓名，我只想听到你的性格，你的声音。我衷心谢谢你的厚爱，你的真情，我会把这一个瞬间用音乐来送给你。愿你的声音永远伴我的左右。我一定尽力用最美好的旋律伴你做朋友，伴你左右。我听过你的歌，我的大哥哥，我祝你万事如意，好天天快乐。我衷心谢谢你的厚爱，你的真情，我会把这一个瞬间用音乐送给你。我是否可以问你的姓名？因为你是我的指引，我有多一个朋友。我并不在乎你记住我的姓名，我只想听到你的性格，你的声音。我衷心谢谢你的厚爱，你的真情，我会把这一个瞬间用音乐来送给你。愿你的声音永远伴我的左右。我一定尽力用最美好的旋律伴你做朋友，伴你左右，伴我左右。我听过你的歌，我的大哥哥，我祝你万事如意，好天天快乐。我衷心谢谢你的厚爱，你的真情，我会把这一个瞬间用音乐送给你。我真心谢谢你的厚爱，你的真情，我会把这一个瞬间用音乐来送给你。
如小雪落下海岸线，第5个季节某一天上演，我们有相遇的时间。你说公平是个誓言，在丰满月光的第一天，第13月你就无期出现，海之角也不再遥远。你骄傲的飞远，如七夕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。Minumlah mati ayam brand setiap hari untuk lebih fokus dan bertenaga supaya terus mara dengan semangat. Mulakan 14 hari anda dengan brand. 这样吧，我给你一个承诺，如果说你买回去，你觉得效果不好，不满意，7天啊，7天。关注生活，自己变得快乐，放弃执着，坚持就会变得不错。每次走过都是一次收获，还等什么最对的选择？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，别管那是一路玩笑还是繁华，
节食和断食减肥法就是通过限制人的饮食来达到减肥的效果。因为方便、见效快，所以被很多减肥人士接受。但是限制饮食的过程并不容易，节食越辛苦，恢复正常饮食过后，复胖的几率就越大，甚至比节食前还要胖的。今天没有吃早餐呢，今天要不要吃早餐呢？